哎，老板，这话是不是你说的？是我呀？怎么了？你说这是真的假的？真的呀。钓鱼免票不交费？对啊，不用不用钱，快钱。这么好？那钓位随便做？随便你做。哎，真的？那一会儿咱钓鱼先给他带走。哎，我这鱼不能带走，我这鱼好几百一条呢，钓完你给我放水里。不能带走，那多没意思！我成天你在这喂鱼的啦，那没意思。就你这样，你还能把鱼带走？我这鱼60、70斤一条。可我钓不上呗？啊，怀疑我？200斤的鱼我都钓过，你这60、70的我再钓不上来。那你敢不敢给我来个挑战？现在下午了，你要是能钓上来3条鱼的话，就钓场你随便挑一样东西带走。随便挑一样带走啊？那我把你带走行吗？你想什么啊？你那么丑。行啊，你可以，不是3条鱼吗？这跟谁钓不上一样。等着瞧。干嘛？你要钓不上了？我钓不上，你说我钓不上。你要钓不上，你把钓费交一下，所有人都免费，就你要交一下钓费。那我不成冤大头了吗？就我交钓费。600块钱，你钓不钓？快走，我快出来了。行，那行，老板，那一会儿见啊。一会儿等我去看你啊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味儿啊你这？钓鱼去。看今天不收费，这人还挺多的，咱抓紧找个钓位，不就3条鱼吗？小意思。走，钓鱼去。大哥钓几条了？大龟，你钓几条？0条。这完了，这今天鱼情，哎呀，这没准钓不到啊。就在这儿吧，咱今天选一个滑尖的位置，它凸出来，比别人够的要远一点。哎呀。听钓友说，这里面的鲢鳙跟青鱼比较多，老板也没规定咱钓什么鱼，咱呀今天用根福源百川的521就抽鲢鳙，如果鲢鳙进窝，那就不是1条2条的事儿了，绝对能连杆。来，7米2，找个线索。窝里进鱼了，这时我们的饵料上小一点，让鱼好入口，频率放慢一点。不好干嘴。终于，这么大劲儿吗？哦吼啥呀？哦吼不了！我就看他在这磨叽吃了半天，终于钓到了。来，他不发力，我们就往后退。天哪，这也没丢人，还好没白板。是不是鲢鳙我也不知道哎，看看是不是我们的目标鱼。一低调。对面大哥夸我厉害。慢点，我天哪，这连头都没出来。早就听说这里的鱼力气很大，看着耐力十足啊！哇，好像是鲢鳙，我看到一个尾巴。来，我发现这个鲢鱼它的力气，但是这个持久力比较强哎，它不是一股冲劲儿。正口啊，别超跑了，哥，慢点。好漂亮！哇塞，耶，终于收到一条。哇，好大呀这一条，看到没？这个皮毛真好啊！正口，来，哇，这条花鲢可以吧，兄弟们？来，咱先入货，一会儿咱们就送过去。来，走，入货。看到没？中1条鱼，全场呕吼，实力已经不允许咱低调了。趁着时间还早，咱们赶紧再来一杆，看能不能多钓几条。继续抽频率，上个饵料。
来了，哎，又一条，嗨，那太坏了你们！对，我钓2条了，别偶猴好不好？大家一起喊加油！太坏了他们，哼！偶猴不了，我告诉你，我肯定能给他弄上来的。听到没有？这前面钓友钓1天还没钓到1条了，我这上来钓2条了，属实有点心理不平衡啊！哼，重鱼重鱼，那句话叫重鱼一人笑，跑鱼全场笑。今天我肯定不能让全场笑，一定要给他搞上来。来来来，大哥，准备帮我抄他，大哥，抄他！哦吼，上岸了！哦吼，上岸了！哇，看看这匹马怎么样？又一头大花脸，又一头大花脸。摘个钩子，666，来，我给他带走，我给他带走了啊！哎，看行不行，兄弟们？又一尾，1，走，入库。那有一个杆子被鱼拉水里去了，这就是分心的后果啊！看到没？那个鱼还拉着杆子跑呢。你看我们钓鱼人的乐趣还是很多的，无论谁出点丑，全场都看得到。走你。哇，黑漂了，终于，哇，哎，我天哪！别偶猴了好不好？这次不让我偶猴了，让我下水，我肯定是下不了了。来，我这条这么大劲儿，哎，不行，我扣不住了，这条怎么这么大劲儿？哎，回来，哎，我，啊！不行，这条劲儿太大了，不好意思，大哥。哎，我们给他带回来。哎呀，实力不允许我低调了。他不跟我过来呀，就那大哥叫的欢，一会儿他中鱼，咱好赖得偶猴他几次。再来一个回合就可以上来了吧？我的妈嘞，这。可以哦，第3条了，可以吧？谢谢。一般，来，准备抄他，看，大头，正口哎，这可不能跑了，大哥，我相信你是专业的。哎，必须的嘛，这不就上来了吗？哇，这么大，哦耶！怎么样，行不行？可以。厉不厉害？厉害。娜厉不厉害？厉害。第3条了。第3条了，来，摘个钩子。哦嘞！哎呀妈呀，看到没？我钓上来每一条鱼，这个皮毛都这么好，这太漂亮了。看，不可能掉的，耶，合个影吧。走，入库，第3条了啊。看那边大哥又中鱼了，现在这个氛围特别好，只要有一个人中鱼，就全场偶猴。哇，这么大劲儿！中鱼！我谢谢你。天哪！这条鱼咋力气这么大？哎！不要打偶猴好不好？哎，天哪！来，控住它，往后带。哇，看鱼！大哥，小心不要弄跑了。对，用你专业抄鱼30年，抄头漂亮。
哎，又一尾，这大不大？大。这大吧？哇，真的正口，不是毛的。进口。看到没？正口，哎，是正口，哎，不是毛的。我要向他证实一下，毛的显得我多没技术含量啊，对不对？来，摘个钩子。我的，好重啊这一条，行不行？大不大，兄弟们？又一尾大连优，成功！哈哈，收竿不钓了，咱今天算超额完成任务，我钓了4条呢。一会儿好赖带走条大连优，走找老板去看看还能盘到点啥东西。走。哎，老板，嗨，刚管理员告诉你了吧？我钓几条？没想到你还真能钓到，还钓了个坑冠。哎呀，那随便钓着玩的。哎，刚才那话还算数吗？算数啊。那你看到有啥，你自己挑。哎，那不错啊。你要能抓到，你自己去抓吧。不，我能这，我鱼都钓上来，我还抓不到鸭子，你真瞧不起谁呢你等着啊你，等着。哼，我抓不着它，我抓到就带走啊。抓到你就带走吧。走，吹饼，走。冲呀！大鳄，我来了。啥呀？哎，我让你抓鹅，吹饼。哎呀，吹饼，你都给我赶水里去了，我这咋抓呀？你个傻狗，鱼钓不着，鸭子还给我追跑了你，你给我回来！啊，真臭啊，都是鸭屎！喊什么玩意儿，全跑水里去了！我就说你抓不着呗。你给我叫我过来！你抓不着，怪我喽。行，你给我等着的，你拿着这个是吧？哼，你让我还过来！哎，来了！这年轻人，脸皮长得比我的还厚啊！怎么了，老板？我说不能这样钓我的鱼，你又来！我没有鱼竿钓啊！我看到这个吗？我这钓场限竿5米4，我这也不到5米4啊，我用骨头钓的。是最短不能短个5米4。我最短5米4，你这啥时候定的规矩啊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就是老板，我定的规矩，还要经过你同意。那我正常钓行吗？正常怎么收费啊？1000块1个小时，回鱼600。回鱼600，最短5米4。最短5米4。好，那还有其他规矩吗？讲到再告诉你。限定的呀。行，我不跟你扯了，那我准备杆子去。这算我的吗？算什么？钓费都没有交。给你。那我等会儿过来，下竿开始计时啊。吹饼，走，吹饼。又过来。真服你了，老板不让我用大骨头了。吹饼，还给你吧。走，换杆子。这老板也够傻的，他忘了我以前是怎么用长杆来盘他的了吗？咱今天用根富源百川的519，6米3的杆子，杆子越长钓的越大，看我今天怎么拿捏他的。准备工作做好。你这小水板能钓罗顿，我随便钓个人都比你强。随便叫个人，来，你叫过来跟我比比。这地方都没信号，怎么叫？谁说没信号就打不了电话呀？我这台华为 Mate 60就可以打卫星电话呀。你在天涯海角都不怕没信号的。你看大哥，要不我送你一台吧，省得你一会儿叫不来人，又说手机没信号啥的。这么好的手机送我一台，咋了？反悔了？这也是我的手机，我送给你，我用啥呀？你要想要自己去我左下角领。左下角，这种事情我都见多了，都是骗人的活动。怎么就骗人了？华为 Mate 60是我联合左下角厂商给大家准备的礼物，群里多少粉丝都领到了。行不行啊？这不会都是你多吧？
哎呀，别动嘴皮子了，不信自己动手指头去试试。点击左下角链接下载注册，达到等级就能看到领取界面。除了华为 Mate 60，还有苹果15可以选呢。行吧，那我去试试。去吧。上个大饵，准备搂它。啊？钓飞都没转，你还开始钓鱼，还让你飘了。我还能跑了呀？行，转给你。好，1000是吗？转过去了啊！带上。这还用带这个呀？我怕你这个大鱼把你拉下水，安全点。好，要不我帮你。这不用，来，准备开始搂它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3、2、1，开整！我走你，往回带一点。哎呀，好紧张啊！哎，漂亮啊！这不是来，终于，我什么玩意儿？我就说嘛，这个杆子越长，这个鱼越大呀！不行，这个连骨头都不啃了是吗？你撞我干啥呀？你个傻狗！过来，看看我们这第一条有多大啊！来，兄弟，稳住，别晃！哎呀，你不动我不动，别跟我捣乱，去！我的天哪！抓不动啊！我再捞不上来你，饿死我了！用长竿钓这个太浪费了，上来呀，兄弟！不是，小样！想当年我也是钓过200斤鱼的，我还怕你不成？推表过来！来，趁他不发力，我们往后带他。来吧，兄弟！过来，起！到边了吗？别玩了，我时间有限呀！别嘛！来，大哥帮我抄一下。哇，这大嘴巴，可以。来，称一称有多少斤，小哥？我倒要看看多大的鱼，给我拉成这样。60斤，就给我拉成这样了。我跟你说，下一条更大，我一定要把它这里面的100斤巨物钓上来。让我们继续，小哥，告诉老板啊，有一条，让他给我记着啊。好，继续。对，左下角领的那个华为 Mate 60还真给我发货了。那肯定啊，我给大家准备的专属链接，那还有假，怎么样？还找人跟我比吗？不假了，你靠谱。没事。来了，终于！用一条，来，往回带它。我去，什么玩意儿，冲着这么猛！哇，真的！看我怎么给你飞起来的！龙墩我都能飞起来，我还怕你？什么玩意儿？好像不是龙墩哎，让我看看什么鱼。奇，还不是龙墩，帮我抄一下，大哥。看看那是什么玩意儿？来，啥呀？哎，红骨鱼啊，这怎么回鱼的？这个200啊？好，行，200也可以。让我们继续，再来一竿。
走你，往回带一点，钓的深，钓的更大，看看下一条鱼会不会更大一点。哎，漂亮，想什么呢，兄弟？终于，抬不起杆来呀！什么玩意儿啊！小样！哇，这力气太大了吧！拔河了，兄弟，上来，让我看看你。太累了，我的个天哪！来，别玩了，赶快过来呀！别往那边走啊！哎，拉不回来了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还忙的，拽不动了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换一口气。哇，大龙趸，我看到了，好大呀！这个龙趸，小哥哥，准备帮我抄鱼啊，小哥哥，来，过来！现在没有力气了吧，兄弟？来，我血盆大口！天哪！哇，这条鱼大了，这条鱼绝对大了，好大呀！这条鱼91斤，我的妈呀，91斤，马上100斤了！来，大哥放这儿，让我跟他合个影，好不好？大不大这一条？咦，好开心呐！这条鱼差点100斤了。来，让我们继续。走你，往后带一点。来个大黑瓢！哎，大！周瑜，我就说嘛，来个大黑瓢，中鱼了！什么玩意儿？游速这么快！哎，哪儿去？去哪儿啊？哎，你要去哪儿？你要去哪儿？什么玩意儿啊？来，应该不是一个龙趸，游速好快的。啥呀？抄鱼，看看那条什么鱼？来了！哈，又一尾！原来是小卡拉蜜呀！咋游速这么快呢？小卡拉蜜呀！兄弟，牛不牛？耶！走，200又到手了，我走你。哎，不动了啊？这么快的吗？干嘛？想多久？又不开心了？啊，不钓了，反正我也钓累了。哎呀，回鱼吧。什么意思呢？啊，2大2小。2大2小。大的600，小的250。啊，250啊，好，250。好的，250。来，给你转过去了啊，1700。好，有句话，6期说了，但是我还是要说。啥话？以后别来了。哎，老板，就是你这里的鱼抢人竿子是吗？没有那么恐怖，还没有，你看这么多断竿，这都是钓友送的。哎，你快别忽悠我了，你就说怎么玩吧，我也想来试一试。你拿这个玩？啊，这怎么了？你就是怎么挑战吧？你钓不了的，不要钓。不是，我还没钓呢，我怎么就钓不了呢？你确定要钓？我确定要钓，我开这2000多公里专门来这儿试一试的。你这样2个小时钓4条鱼，不加竿不接线，就算你赢。免费挑战这么好，那可以，那我去试一试。哎，等一下，干嘛？你如果钓不到4条，你这个竿子就留给我种花，然后你再帮我抄3天的鱼。我这竿断不了的，我告诉你，不可能。那要我挑战成功了呢？成功了？你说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不可能成功的。还不可能！哎，那我挑战成功了，你这个塘给我玩3天，我当3天塘主。3天啊，行不行？1天都差不多，3天多少钱呢？真的是。那1天也行，那他们钓费全交给我。行，可以。啊，
他们回鱼钱你也要给我。回鱼钱，那也行。你一会儿见啊，老板。万一赔钱了，不要怪我。那不可能的，我告诉你，这要是盘赢了的话，一个人200，10个人2000，100个人就20万了。走走走，这买卖可以做。好久没钓大鱼了，看看今天是这根富源百川的519断，还是我胳膊断？甩个大鞭，走你。哎，你今天啥情况？怎么一直在看手机啊？哎，这不年底了吗？我想买一辆车，带家人出去玩几天啊。你想买什么车型啊？我想买辆纯电 SUV。哎，你有没有好的推荐啊你？哎，这不巧了吗？我最近刚好在看一台广汽丰田的博智 4X 呢，具有汉兰达级别的2850毫米的超长轴距呢，像你这185的身高最适合不过了。那这车续航怎么样？入门版本就有615公里超长续航，充满电能跑500多公里呢，而且是丰田大品牌，品质可信赖呢。哎，听起来不错呀。那这车应该很贵吧？我查了一下，才17.98万起就可以开走呢。这么好啊！过年回去我也整一辆，对吧？买辆新车回家也更有面子呢。你干嘛呢？我上个19绳啊，老板。不能上19绳，我去！你刚刚也没说呀。那我上自己身上，这总行了吧？那可以。真的是行。我这里水深9米哦，你小心一点，绑紧一点啊，知道吗？水深9米，我7.2米的杆我都找不到底呀。行，那你开始计时吧，老板。走你。这打接口可是个技术活，咱得一直抛窝子，勤打少打。走你。看旁边大哥中鱼了，他都拉不住。天哪！我看他那个我都替他紧张啊。这要是我不会下去吧？我在马上也要中鱼了啊，好激动啊！哎，快飘了，终于！天哪，我发不住啊！天哪，这么大劲儿！哇！啊，不行！天哪！哎！快回来啊！哎，怎么办？我不行，弄不住啊！哎呦，我都跪下了给你，差点没拽住，给我拉下去啊！不行，我们控住它，我们得往后退。我又发力是吗？天哪，好久没钓大鱼了！今天我们盘赢老板就有钱可以买车了。老板还嘲笑我，炊饼，你起来，炊饼。炊饼，咱俩一样哎，都被拴上了。你别叫了，我跟你一样的。我起，哎呀妈呀，这钓的我热血澎湃的。你看老板那嘚瑟劲儿，你给我等着的。来，准备抄鱼啊！来看我的鱼，兄弟们，我的妈呀，这么胖！哇，赶快抄它，漂亮！哈哈哈哈！成功入抄网。最小一条给你钓上来了，这还最小的，我告诉你，有小的就会有大的，等我把你这上面的渔网给你钓过来的，让我抱一抱好不好？哇塞，兄弟们，看一看我们的青鱼宝宝啊！兄弟们，看，老板说这是个宝宝，我觉得它已经够大了，得有30多斤吧？给我放哪里？丢水里。丢水里？那可不行。不能给我丢水里，这是我的鱼。有小就有大的，兄弟们，来，让我们继续。站得高，抛得远，看我抛一条直线。走你，嗖，轻松拿捏。3、2、1，打你！终于，我不行！哎
小钩没事，赶紧上杆儿，让我们继续。老板没看到，我没有切钩，这不算失败。哎，终于我接口！哎呀，接口啊，兄弟，终于了！我看这条鱼一直在跟我挑衅，这下被我抓到了吧？我不行，拔不住！天哪！啊，立不起来了，杆子立不起来了，啥呀？这么大劲儿，我天哪！天哪！什么玩意儿？杆子都立不起来！我去！哎呀妈呀！这鱼也太疯狂了吧！我这杆能不能顶得住？这给我钓的，我都给我钓喘了，这比龙趸力气还要大呀！它是钓这个青鱼的是一股冲劲儿啊！你要不给它拔回来，你就没有机会了！哇！不行！我天哪！今天不是他上来，我跟你说，就是我下去上来啊！这个青鱼它的持久力是够强啊！呀，再来一个回合，我还行，不知道水里的鱼你还行不行？出来了，大哥，帮我尝一下，大哥！哇，这么胖的胖宝宝！这是头猪吗？这是头猪吗，兄弟们？小狗，过来比比，是你大还是我的鱼大？过来，看到没？这是这儿的狗，它叫黑丸，这个也叫黑丸，对比一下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啊！这条鱼太大了，兄弟们！哇，兄弟们，这条鱼有没有50斤？我的妈呀！来，慢点，给我们加一场啊，大哥！这条鱼得有多少斤？40多斤吧。40多斤啊，兄弟们！趁着时间还早，让我们继续钓更大的，加油！打中了哈！哪有这么快，老板？我刚来口，要不再让我多钓一会儿，行不行？什么多要？你把那杆子收好给我。不，我的没有蛇呀，为什么要给你？我不是说好了吗？你钓不到4条那杆子是我的。然后你帮我敲3天的鱼。你，哎呀，这就算失败了嘛？那肯定失败了，是不是？你才钓2条鱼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今天天气不好，哎，行，给你啊！这还差不多，来。等会儿我跟你说，我等那个天气好了的话，我再来盘你。你先帮我掏3条鱼再说。还有我这杆子你别给我用坏了啊，我还得赎回来呢。我都是暴力的哦，我不关我事哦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！你自己在这收吧。哼！哎呀，我去！这。